你是第一次来逛吗？今年的第一次了，太冷了，没有。今年的第一次，看不见你好多年。刚来横店的时候来过，现在都没有来过。我刚来的时候这里啥都没有呢。张哥，我们改天来买那个板栗吧，大吉大利。啊，那个项目是吧？人家订的吗？三，这里是不是能穿过去啊？无聊，幼稚，幼稚。Thank you.